天理真的是反派吗？冥皇试图挑战天理，水神惧怕天理，草神利用天理的威慑解除了须弥的危机。虽说天理的出场率如此之高，可到目前为止，我们唯一见过的也只有天理的维系者。所以说，天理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呢？对于这个问题，纳西达曾有过猜想：第一降临者应该就是如今的天理。如果再结合日月前世中的内容，原初之人法涅斯隔绝了宇宙，创造了提瓦特，难道说法涅斯就是天理吗？错，因为在生遗物中有这样的介绍。丑角皮耶罗曾说过改写天理，而改写二字一般用于规则，并且十分巧合的是，在渊下宫的任务中，乌帽子称天理为天之秩序，这与规则二字十分接近。由此可知，天理或许从一开始就不是人也不是神，而是原初制定的法则，是创世之人的意志表现。从日月前世的记载来看，原初是爱着人类。如果再结合破镜的克星中，钟离曾说过唯有永恒最接近天理，那么天理这道法则代表的便是一切会威胁提瓦特安全的行径都会被制裁。其设定之初的目的是为了保护人类可以永远的生存下去，可结果意外发生了。葬火之年，第二王座到来，一场大战之后，原初重伤，力量耗尽，天理自此无人管控，成为了一套独自运转的程序。而且具象化的表现便是如今的天理维系者，又因为程序本身没有任何情感，所以在他的眼中人类无关紧要，提瓦特才是关键。于是本末倒置，手段简单粗暴，多次降下了寒天之钉镇压并修复了提瓦特，甚至还做出了率领众神覆灭凯瑞亚的举动，这才导致众神不禁怀疑天理的正确性。也就是说，从始至终冰皇都只想要改变世界的规则，而天理其实也只是一道程序，设定之初并没有想到会出现这个结果，而我们要做的或许就是关停这道程序。你们看，失去力量的法涅斯不是正在引领我们去做这件事吗？